在茂密森林的深处，小狐狸带着绿色领巾四处巡逻。小狐狸发现了一些陌生脚印，立刻警觉起来。小兔子听到动静后，虽然害怕，但还是跟在小狐狸身后。大熊戴上眼镜，仔细观察，确认了破坏者的踪迹。小狐狸召集所有小动物开会，共同商讨对策。小兔子提议设置陷阱，阻止破坏者前进。大熊凭借强壮的力量，帮助搭建防护栏。破坏者手持工具箱，一步步逼近森林核心。小狐狸巧妙布置树叶伪装，掩盖了重要区域。小兔子鼓起勇气，在关键位置放置警示标志。大熊站在最前方，守护着大家辛苦建立的防线。面对坚固防御，破坏者无奈地放下了手中工具。小狐狸带领团队成功保卫家园，赢得大家尊敬。从此以后，森林里的每个角落都充满了欢声笑语。